十天，然后再，这不是东北。哎，恭喜啊，那个阿姨！反正好喝，反正好喝。真的。哎呀，我的东北袜子出来了。哎呦，来，还在。OK。我影子，他就像我父亲看着我要结婚了。 我的后脑勺都知道你的位置在哪，是故意的。哎，这一场过去，我们俩这个真的很想卖保险的。口号吗？口号。口号啥来着？没事就好。没事就好。